欢迎来到黑火娱乐，我是江深好，深，请问怎么称呼你？我叫张安琪，安安琪，琪，对，那你是什么星座的呢？我是处女座，哦，处女座，你是9月份吗？我是9月9号，9月9号。哦，那你平时有什么兴趣跟爱好？兴趣爱好是跳舞，然后还有拍照，还有跳舞跟吃拍美照。食，对。哦，那你最喜欢吃的一样东西是什么？我最喜欢吃小笼包，小笼包。然后吐司，那你挑不挑食？我不吃炸的，哦，不吃炸的。为什么？是因为会长痘痘吗？就是从十几岁开始就不是很喜欢，哦，是因为不健康吗？还对，是你就单？不哇，健那你康然后就培不养想生吃，哎，我就一直狂吃，然后狂长痘痘。你会喜欢什么类型的男孩子？我喜欢阳光一点的，阳光，然性格后，阳光一点的。对，然后善良一点的，哦，善良。你有养宠物吗？我有养一只猫，一只猫。对它，可是它在马来西亚，哦，是哎，哦，了这只解。猫，哦，就是后面那个吗？那我画的。很丑啊，不会啊，我觉得我一开始以为那是买的，很 哦，感是觉就吗？很精致，我对把它啊，画的像一只马，画的像一只马，你不觉得吗？好像有点像，我感觉像小老鼠，就是从我这个角度看，霸道那总你，裁哦，没有，我看有人你写喜霸道欢？总裁。那你会喜欢霸道总裁类型的吗？我喜欢温柔的总裁，温柔的总裁。那你会不喜欢男孩子有哪一些坏习惯？肮脏，太邋遢。就是不卫生，然后还有，哦。骂粗口，哦哦哦，讲话不好听的。骂粗口，然后讲话很大声。啊，那男生有哪一些才华会让你觉得很加分？就譬如说唱歌很好听啊，或者是很会跳舞啊之类的。才华哦，我觉得只要他在他的领域有一定的才华的话，就会喜欢吧。就无论是很像做饭啊、跳舞啊、画画啊、唱歌、弹吉他，什么东西都好，只要就是他，就是我觉得无论做什么事情都那个人就是会认真的话就会发光，无论是就是他是画不画管还是是什干么嘛，类型啊，就只要在他的专业内，然后做得很不错的话，就会觉得很欣赏对，他。哦，了解。那你自己属于什么性格的女孩子呢？我比较性格、哦，我也不懂，我也不太懂哎，我比较外向吧，Angel，那你多高？我163，163。那你会喜欢很高的男孩子吗？还是都可以？如果很高的话当然是好，可是如果他不高，他志气高也可以。志气高，好，对对对，没错。可是也不要那太矮啦，不要太矮哦，就是差对，不多可以接受。对，也不要说矮过我这样子啊，了解。哦，还有人问你为什么每次都笑眯眯？笑眯眯，每次我笑就眯是眯哦，每次看到你都笑得很甜。也，我也不懂哎，不正常了就吗？是，就是爱笑。看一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帮大家问。哦，琪琪，你有没有什么瘦身秘诀？没有，瘦身秘诀是，我没有喝含糖饮料。哦，你不喝含糖饮料，就你平时都喝无糖的，那你有没有一天规定自己要喝多少水？我都喝1500到2000啦，也没有规定，因为不是都会口渴嘛，就是都会要哦。喝啊，就是口渴，只是我没有喝含糖饮料，可是我会喝那种，就是果汁的话，有时候会喝。
喝果汁，就是那种你知道，就是什么？你说自己打果汁吗？不是不是，就是外面卖的。可是我是买无糖的，就是可能绿茶无糖的。哦，绿茶。或者是那种柚子茶，可是是无糖的，或者是气泡水、就是，可是无糖的，这样。哦，就是不喝含糖的饮料。对，可是我还是会喝。啊，对对，可是我还是会喝，就是饮料。你啊、哦，就饮料，但是都不加糖。去啊，对对对对对。哦，有人问你说，那你喜欢吃小笼包，就除了小笼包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就最爱吃的？我喜欢吃面包。面包，喜欢吃面包。小笼包，然后还有流沙包，还有奶王包。哦，哎，各种包你都很喜欢吃。我只是不喜欢吃叉烧包，还有面包也，哎呦哎呦。了解，那我知道你都很喜欢吃那种就是长叉子，不是这样圆圆的东西，或者是方形的，方形的，这种一片片的啊，你说吐司那种吧？对啊，就是那种一片片的东西，哦、或是那种一包包、就是，就是那种圆圆的，不然就是一片片的、就是长这样子这样，或者那种饭团、哦，就是喜欢哦，哇，还蛮特别的。那大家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就想问我们的，可以再私信我们。下次等琪琪有时间的时候，我们再跟琪琪约一个时间，然后再直播回答大家问题，好吗？那我们就先到这边结束啦，谢谢琪琪，拜拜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美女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